妈，等放了假，我们真去三亚玩啊？那当然了，机票我都订好了。订了几张啊？我们一家加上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，一共8张，每个人还买了意外保险。我不去了。为什么？这个船灭了，保险总得有个受益人吧？哥哥将来想考清华还是考北大？我的梦想是考清华。不错哟。妹妹呢？烤地瓜。我希望你重新组织一下你的语言。我当会烤地瓜，老板，你这挣可多。哎呦我的妈！给我呗。上次他过生日，我花1000块钱给他买件衣服，现在我过个生日，他送我100元的衣服，直接是对我的侮辱。他不是给你道歉了吗？道歉不诚恳，我不接受。那他怎么说你才能接受呢？最起码买件200元的。他怎么敢一下侮辱你2次呢？哎呦我的妈！爸爸，假如有人要拿10万块买我，你会把我卖了吗？我怎么可能舍得呢？那要是100万呢？无论多少钱，我都不可能舍得把你卖了呀。除非爸爸，你真好，除非什么？除非把你妈也带走。为什么？如果你妈在的话，我能拿到1分钱吗？晨晨，你觉得谁对你最好啊？我觉得姥爷对我最好。这还没过年呢，他就给我包一个大红包，看来我要嫁给他。瞎说什么呢？那是我爸，我爸爸怎么能做你老公呢？那我爸爸怎么能做你的老公呢？我哎呦我的妈！晨晨，我忘记问你了，昨天晚上你为什么哭啊？梦见什么了？哦，我梦见我爸又结婚了。那不挺好吗？给你找个新妈，应该高兴才对啊，哭啥？可是他掀开盖头的时候还是你。我送你哎呦我的妈！千里之外，你虽然我不懂浪漫，不会转弯，不讨人喜欢。哎，你俩帮我分析分析。怎么了？今天你大姨让我陪她去算命，给她算命的那个先生说我125岁的时候会有一个大灾。你们说会有什么灾呢？你让谁被人刨了？哎呦我的妈！这不就是你说要我捉走了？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晨晨，我今天消费了一把，都买什么啦？你看。一切美好只是昨日沉醉，淡淡感受才是今。写完了，嗯，念一下我听听。日本偷摸鸵鸟恍惚。你能用恍惚造个句我听听吗？我妈偷摸骑着鸵鸟去日本，被我爸抓进着，他在地上打个精神恍惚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几个词全倒进去了。我去拿个盘子把它压住。哎，用它不行吗？还用得着盘子吗？这样多省事儿。你把面放进去，用脑子呀。
脑子压不住，哎呦我的妈！我去拿个盆子。妈妈脑子里的水多，应该能压得住。妈，要不你试试？哎呦我的妈！儿子，长大后给妈妈买什么呀？房子、车子，你所有想要的东西。买不起咋整？没有加油努力，让我自己变得买得起这些东西。哇哦，不错。咱就说买不起怎么办吧？只有以后烧给你了，怀孕啦，不怕良好。我家有只母老虎，名字叫妈妈。眼看它不打的，特别爱发火。每天看着它脸色，大话不敢说。它会一不留神就会揪住我耳朵。母老虎，母老虎。哎，说谁呢？别过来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你做的饭真好吃，你不爱逛街，也不乱花钱，还能把这个家照顾得那么好，是个好女人。可是我不希望你的妹妹长大了像我一样，为什么呀？因为妈妈不会挣钱。妈妈，我爱你。我什么都没有，只是有一点愁。如果你感到寂寞，还有几天就要开学了，我想带你们出去玩2天。我那时候挺高兴，花钱的时候比高兴抽昏了头。没过多久，银行卡钱掏空，进户口让钱掏空，回到家后再求祷发疯，没钱了又跟我爸吵架，还是老老实实在家待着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妈，你干什么呢？看手机呢？给你个惊喜，按，按，转，往哪转啊？这儿，往这儿转，拉，播放，点播放。放饭去我的歌啦！哎呦我的妈！是心动啊，糟糕，眼神躲不掉，对你莫名的心跳，竟然停不了，对你的迷恋感觉要发烧。妈，晨晨会写诗了，虽然写的不是很好听，但是我觉得他很有才。那念来听听吧。锄禾日当午，妈妈真辛苦。还行，听这2句还行。那后面的让晨晨自己念吧。别的小哭吧，一走一杀我。你们2个今天谁要把鸡蛋能立起来，这个遥控器就归谁。预备，开始。你一点都不听话，我告诉你。其实我挺羡慕你的，每天只是上学，哪像我，上完班回来还得照顾你，你都不知道伺候一个不听话的小孩有多麻烦。你以为上学轻松啊？你不过是伺候一个小孩，我得伺候语文老师、数学老师、英语老师。3个移到更年期的妇女，我也很不容易的好不好？哎呦我的妈！来看这句，光着屁股去河里洗澡真开心，没有主语，没有表达是谁，应该把我加上。你确定？确定。妈妈光着屁股去河里洗澡真开心。不对，是把我加在前面。家里啊。昨天爸爸和妈妈为什么打你啊？都怪我说话不小心。你又说什么了？他们俩问姥爷好还是爷爷好，我说
吃骡子是吗？拿出来溜溜就知道啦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不是什么好话，下次别说了。哎，晨晨，你这是看了第几集了呀？最后一集呀。啊，你这马上要看完了是吧？那我问你个问题啊，唐僧好像从来没洗过澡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知道呀。那为什么呀？因为哪2集都有妖怪说：“来，小的们，把这和尚给我洗了。”妈妈，刚才发药的护士阿姨在这里，我不好意思问。为什么呀？我想知道他们为什么一直戴着口罩。给你的药很好吃，院长怕他们偷吃了。等会儿你还是赶紧把药吃了吧，不然他们真的给你偷吃了。那给那些拿刀的叔叔戴口罩，是帮他们聚餐吧？哎呦我的妈！他真爱上了阿强。这位女士，你还能起得来吗？太阳都晒屁股了，难不成你又阳了？哎，没有，我就想多躺一会儿。我们这地也拖了，饭也做了，卫生也打扫了，作业还没写呢。到底你是妈还是我们是妈呀？再不起来让我爸退货。哎呀，不就多躺了一会儿吗？至于生那么大气吗？我马上起。儿子，问你一个很严肃的问题：假如你中了500万，正好我又被绑架了，你该怎么办？哎呀，报警铃没呀？报警铃没呀？哎呦我的妈！妈，消消气，钱是身外之物，我会用生命去救你，我会用生命去救你。童言无忌。我问一下你们，如果你们遇到外国人，你们会请他喝什么饮料？比如美国人。我会请他喝可乐。韩国人。我会请他喝冰咖啡。俄罗斯人。我会请他喝小小伏特加。日本人呢？那就不一样了，必须享受最高待遇，鹤顶红。哎呦我的妈！我都给你道歉了，你还哭？对呀，别哭了。我没哭，我为什么要哭？我凭什么哭？我哭什么？我干嘛要哭？我怎么可能哭？行了行了，都是我的错。你没错，都是我的错。你哪能有错？错的人是我，错的人怎么可能是你呢？我的心好累，快把我安慰。当妈的。妈妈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考了满分？我说的是好消息，不是奇迹。那考得如何呀？一传的。我看你老师在群里发你踢球的视频了，你球踢得那么好，为什么考试就不好呢？因为踢球有人配合呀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说的好消息是什么呀？我不想说了。哎，不知道。